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7月24号。这一期啊，我们聊一个跟房地產相關的一個詐騙啊，因為貪圖便宜而買房，然後被騙的這麼一群人。那這個事情啊，也不是虛擬編造的，而是真實發生在安徽蕪湖。這個各大媒體也報道了啊。這個《新京報》啊，7月23號報道，叫假拆遷辦主任賣了不存在的房。那具體怎麼回事呢？大家有沒有想過啊，如果你生活在一個普通城市，辛辛苦苦一輩子，好不容易攢下數十萬血汗錢，這時候一位手握實權，在當地呼風喚雨的拆遷辦主任找到你，告訴你他手裡有一批內部處理的安置房，價格只要市場價的一半。更誘人的是，他還能直接幫你把戶頭辦到你的名下，甚至公章文書財政對公賬戶一應俱全。你會不會心動？在安徽蕪湖有整整118戶普通家庭動心了，他們懷着對美好生活的憧憬，把畢生的積蓄交了出來。然而他們根本想不到，這個看似無所不能的拆遷辦主任其實是一個徹頭徹尾的騙子。他手裡無房可賣，所有的手續公章甚至連房產證全部都是造假的。那麼這起案件的罪魁禍首就叫張斌。2024年安徽省高級人民法院作出終審判決，張斌犯詐騙罪、受賄罪、濫用職權罪數罪並罰，決定執行無期徒刑。法院認定張斌利用自己負責拆遷公司與政府機關熟識的便利共向118戶居民收取購房款3564萬元，扣除退還款項後實際騙取了2683萬元。張斌被判處無期徒刑，終審判決已經生效2年了，但他行騙後留下的爛攤子至今依然是一地雞毛。也就是說那被騙的那些買房的人現在是欲哭無淚。所以我們今天一起看一看這場持續數年的龐氏騙局，看看一個初中文化的廚師究竟是如何一步步把自己包裝成呼風喚雨的主任，又是如何將118家家庭拖入絕望的深淵。一個廚師不看菜譜，居然賣起了房子，聲稱自己是拆遷辦主任。故事的起點要追溯到幾十年前1960年，本案的核心中間人就是前客中介，叫錢志安出生了。錢志安呢，他沒有讀過書，後來在蕪湖萬春花園小區內經營一家小小的茶葉店，也就是一個開茶葉店的一個沒讀過書的在鄰居眼裡他就是個尋常的老實買賣人。7年後1973年，本案的主角張斌出生在蕪湖。張斌文化程度也不高初中畢業，但他有一個極其欺騙性的特點，就是他喜歡梳個大背頭，總是給人體面有範兒的印象。2008年，蕪湖曲江區清水街道建起了一座大型安置社區萬春花園。這個社區由當地8個村拆遷整合而成，規模巨大，僅東區就有3510戶，約1.3萬人。伴隨着城市化進程徵地拆遷成為當地最矚目也最利益交織的領域。2009年當地拆遷市場已經出現了一些違規潛規則。那個時候大家都知道的，比如有的拆遷戶因為人口多，分到了多餘的安置面積指標，就會私底下把指標賣給別人，俗稱買戶頭。當時一個戶頭就能賣到5萬元。雖然拿到了房產證後不能更改名字，屬於違規操作，但很多人借此嘗到了甜頭。那麼2010年37歲的張斌就進入了蕪湖市祥和房屋徵遷服務有限責任公司，叫祥和公司剛進公司時，張斌其實就是個雜工，就是打雜的在拆遷現場負責買菜做飯，是個廚師。但張斌這個人極具鑽營能力。不久後老闆帶他去萬春花園4期做徵遷工作。當時有40-50戶長時間拒不簽約，這個在當時是比比皆是要不然怎麼還有強拆呢？
那麼張斌啊，就體現出他的這種天賦。張斌接手後啊，天天軟磨硬泡，打通關係，短短1個多月，原本頑固的拆遷戶居然只剩下幾戶。也就是說啊，張斌這個人比諸葛亮啊還厲害，舌戰唇儒啊，是吧？口若悬河，比那個這個宜州的這個張松也要厲害，是個辯才啊。這一戰讓張斌一舉受到重用，直接從廚房裡的廚師變成了項目負責人。你看這樣的人才，對吧？這個老闆一看能不重用嗎？這就不用動用黑社會了，不用强拆啊，是不是啊？打打杀杀的，血呼呲啦的，靠这個張斌3寸不爛之舌，對吧？就能把人說動。從2010年到2019年這10年間，張斌深度參入了清水、萬春多地的拆遷、結算和安置工作。這對兩地的安置房政策、房源底數和辦事流程摸得清清楚楚，也就是啊，沒有人比他更懂當地的拆遷，應該這麼說啊。不僅如此，這10年間，張斌就開始利用其權力尋租，先後收受32戶被拆遷戶的賄賂，共計35.7萬元，並在附屬物登記、補償款計算、掛戶和安置房分配等事項上提供幫助。他已經有了小權力啊，就開始幫人，對吧？利用手中的權力啊，開始辦事了，收受賄賂。在普通百姓眼中，祥和公司雖然是受政府委託協助的第三方企業，但張斌天天代表國家機關行使房屋拆遷的行政職權，老百姓根本分不清受委託和體制內官員的區別。大家在現場都尊稱他為張主任，這下麻煩了啊！時間來到了2016年，這是整起巨額詐騙案爆發的關鍵轉折點。2016年6月，在萬春商業廣場經營廚具店的孙茂文，找到了張斌。孙茂文當時54歲，也沒上過學。他找張斌是想巴結這位張主任，關係搞好了，可以從張斌那裡拿到拆遷項目轉包給他人，賺取差價。你看啊，找張主任來搞個工程，倒賣工程，對不對？孙茂文問張斌能不能買到安置房，並當場交了3套房，共15萬元定金，約定辦不成再退。根據張斌事後的供述啊，他一開始其實沒想騙人，他先前確實幫人介紹買過安置房，比如有的拆遷戶分了幾套房想賣，他當中間人牽線。但2016年那一年啊，當地房子漲價，根本沒有拆遷戶願意賣房，而司茂文給他的15萬定金已經被張斌花掉了，那怎麼拿什麼錢退呢？沒錢退，但是又沒房給，怎麼辦呢？張斌由此萌生騙意，既然沒有真房，那就假裝有房。為了規避風險，隱藏自己，張斌極少直接出面啊，而是找了2個中間人負責介紹房源，收取費用。他找到了常去喝茶的茶葉店老板錢志安。張斌稱啊，他說政府有一批樓層不好、漏掉牆皮的安置房，都是挑剩下的，沒人要的，委託錢志安對外處理。這批房子在張斌口中有多種名字啊，一會兒叫解困房，一會兒叫存量房，一會兒叫內部處理房，對吧？反正名詞多啊。張斌吹噓說啊，通過他辦理，可以把戶頭直接做到購房人名下。他們當時啊，私底下那種買賣啊，那個房子你沒有辦法真正的啊做到那個買房人名下啊，就是拆遷了。張斌說啊，我可以，對吧？從我這買的，我可以把這房子誰買安到誰名下，他比別人更厲害啊。買戶頭的錢算定金，將來從全款中扣除。張斌說啊，萬春花園有50套房要處理，自己不便出面，希望錢志安幫忙。為了讓錢志安信服，钱志安因為覺得張斌很有能量，自己也交了5萬元定金，選了萬春花園一套128平方米的房子。钱志安後來在警方調查中承認，這些年受張斌委託，經手介紹了76套房源。那麼另一個中間人就是孙茂文，經孙茂文介紹購房的有36戶102套房，
他自己也買了21套。张斌確實承諾介紹拆遷項目給他，但直到案發仍未結款。錢志安和司茂文兩個人呢，介紹的購房者基本都是他們的親戚朋友。你想這麼好事，那當然，對吧？親戚朋友先沾光啊。張斌給出報價極其誘人啊，最初每平米只要1986，就不到2000塊錢，後來漲到2580，再後來漲到3000，就3000也不貴。為什麼呢？因為當時當地安置房的價格已經漲到4000多了，这差價的差1000呢，而商品房的價格更是5000、6000，你那個不到3000，你想想吧，這不佔了個大便宜嗎？除了房款，每套房還要另收1萬元給領導買煙的好處費。受訪購房者說啊，大家都以為是內部房，自然需要打點，沒人敢多打聽。你想辦成嗎？對吧？你想占便宜嗎？想占便宜，对吧？把1萬塊錢交了，少廢話，對吧？要問給誰送錢，能告訴你嗎？此外，還要辦房產證5000元，開通水電2000元，臨時安置補助1萬元等收費項。張斌前期只收現金，解釋說啊，因為是暗箱操作，如果有人嘴不緊說出去，上面查轉賬記錄就會很麻煩。購房者交了定金，定金多少呢？都是3萬到11萬不等，都是現金啊。拿到的竟然只是孙茂文等中間人開具的借條。受害者們為了規避風險，買到便宜房，居然全盤接受了這種荒謬的方式。也就是這些人就是貪便宜啊，只有貪便宜才會這樣，忽略這中間的風險。哎，人家給他開的條是借款，是你把錢給我是借給我的，不是買房。但是這些人也願意。2017年，張斌接任祥和公司法定代表人。你看啊，這就是一個高俅式的人，這叫勵志啊。從廚師、初中畢業啊，從這公司的廚師幹起是吧？到董事長、法人，怎麼樣是吧？這不就是很勵志嗎？在當地人眼裡，他儼然就是代表政府行使權力的權威人物。為了讓騙局看起來天衣無縫，2017年期間，多位被騙的購房人曾被帶到萬春街道金華村拆遷辦公室與張斌簽協議，也就是到政府部門拆遷辦公室。一名原本疑慮的購房人回憶，看到張斌本人坐在拆遷辦公室裡大筆一揮簽字，他就徹底放下心來。我們都覺得肯定是真的，大家都喊他主任，認為他在政府裡上班有自己的路子。但張斌在後來的案件材料中承認，我並沒有權利處置安置房，我本人也沒有房子能賣，全部都是假的。但是假的怎麼能騙到這麼多人呢？為了支撐這個謊言，張斌展開了令人髮指的全面造假。根據《新京報》的報道先是空白協議，張斌拿來公司內部就有的空白安置協議，然後還有空白的安置證。張斌以清水分房較亂，需要模板為由，讓公司職員尹某從萬春街道辦證大廳取來一本整整的25份空白安置證。假的結算表，張斌拍下了真實的解困房結算表照片，讓公司員工孙某照着制作電子模板再填表打印。孙某打印了70-80份，雖然納悶不同房屋面積為何填表時全寫的一模一樣，但出於對老板的服從，不敢多問。還有一種模式就是假印章與假簽名。張斌花了1000多元找路邊攤偽造了3枚印章，蓋章後他還模仿不同經辦人簽名。其中一位街道工作人員在2017年之後調動，張斌還與時俱進地模仿了新上崗人員簽名。這就是張斌這個心思比較縝密2019年交了定金的购房者拿到收条後紛紛要求看房。為了做戲做全套從2019年到2021年間，張斌尋找無人居住的空置毛坯房，安排開鎖匠撬鎖換鎖，也真是下本讓那個空置的安置房找開鎖的把鎖撬了，安個新鎖，他拿着鑰匙，然後假裝帶人進來看。据一位開鎖人回憶他在這幾年裡給50-60套房換過鎖，換一把鎖收費80元。
還完所後啊，由詹斌本人或安排钱志安、司茂文带被害人去现场看房交钥匙，至少有9套房，甚至真的有受害者搬进去装修居住或通水通電出租。你說這叫什麼事？他真搬進去了啊，在裡面他裝修，這下更慘了。他花了錢裝修通水通電，結果政府這肯定把這房子收回去啊，因為安置房也不是卖給他的，对不对？你說这受害人慘吧？除了萬春花園，詹斌還宣稱萬春新苑、萬春樂苑、萬春雅苑等小區有100套安置房。詹斌說尾款可以打到對公賬戶，戶名是蕪湖經濟技術開發區萬春重點工程建設管理辦公室，這是一個真實存在的官方賬戶。詹斌曾叮囑中間人先別交尾款，但2020年4月，因購房人等得太着急，詹斌司茂文自作主張將25萬多元尾款直接打進了這個對公賬戶，你說是吧？對吧？這個搞岔劈了嗎？那個只是對吧？那個對公賬戶只是先騙人用的，他然後再找借口讓你打到別的賬戶，結果這個中間人司茂文着急啊，把25萬直接打到這個對公賬戶上，那錢打進去了，怎麼要得回來呢？隨後司茂文接到了詹斌的責罵電話，但挨了罵的司茂文和购房者反而心裡大定，覺得如果不是和政府街道有關係，不可能剛交完錢詹斌就知道了。而萬春街道財政所收了這筆不明資金後啊，竟然沒有追查來源，誤以為是普通安置戶打的房款，這筆不明資金沒有觸發任何退回機制，反而成了詹斌有關係的最強背書。那這個啊，就是燈下黑了，說不清道不明了，說不定詹斌真的跟街道有關係啊，只不過他們使了一個金蟬脫殼之計，是吧？跟詹斌做了切割。我在想啊，如果沒有政府在後面默許背書，那詹斌怎麼能騙118人呢？這118人就是再那個利欲燻心，是吧？再貪小便宜，那總得有1-2個人會覺得有貓膩啊，會懷疑啊，不可能都不懷疑，對不對？那肯定是後面有人把假戲真做。到了2020年，約定的交房時間到了，實在拖不下去了。2020年6月，詹斌找貼在電線桿上的小廣告，以400元每本的價格偽造假房產證。然而假房產證漏洞百出，名字寫錯，面積寫錯，甚至2戶人家共享同一個房號，這118個假房產證也是整出毛病了啊。2020年6月，購房者陳女士拿到房產證後啊，去房管局自助掃碼機去掃碼看看咋回事，發現系統毫無記錄。詹斌辯稱證是真的，政府沒有激活。你看他多會解釋啊，這哥們兒太能那個忽悠了啊。而陳女士堅持退錢，為了堵住他的嘴，詹斌竟然退給了55萬元退房款，比陳女士當初交的27萬足足多了1倍多。哎，你說這人辦大事的人果然不一樣啊！消息傳開後啊，大量不想等了的購房者紛紛要求退款。那你看一退還退1倍多，那起了反作用啊！此時的詹斌已經越陷越深，只能通過拆東牆補西牆來填補窟窿，將退回的房再次賣給下一家，二次收費。2020年6月至2021年1月，詹斌共交給司茂文約1700萬元現金，用於20多套房子的退款，現金常裝在塑料袋裡，如路邊交付。這小子還真可以，是吧？還真退。詹斌騙來的巨款到底去哪兒了呢？據知情人士供述啊，說370萬拿來包養3個情人，170萬用於公司經營，其餘用於個人揮霍，如龐氏退款，就是不停的賣給新的人，對吧？把錢收進來，然後收進來錢呢，不停的給原来的人退款，也被原来人鬧事了，新的人錢交来你要等2年，对不对？他说2年以後交房，哎，這樣形成一個龐氏騙局啊！只要他騙的新的人在增加，對吧？進來的錢大於他出去的錢，他這個龐氏騙局還能往下玩。這個詹斌在悔過書中寫道：“我怕如果不穩住鬧退款的人，他們報警或者舉報我，我會去坐牢。那段時間，白天是人的日子，晚上過的是鬼不是鬼的日子，紙終究包不住火。”
2021年3月10日，张斌因涉嫌受贿罪滥用职权罪被芜湖市莒江区监察委员会留置。2021年6月3日，张斌因涉嫌詐騙罪被警方刑事拘留。2021年7月9日，张斌被正式批准逮捕。2024年，安徽省高级人民法院作出终审判決，张斌犯詐騙罪、受贿罪、滥用职权罪，数罪并罚，決定執行无期徒刑。2025年，中間人孫茂文一審被判犯詐騙罪，獲刑14年6個月。孫堅稱不知情，並已提出上訴。法院最終認定張斌向118戶收取購房款3564萬元，扣除退還款項後實際騙取2683萬元。一個初中畢業是吧？一個廚師，你看看這個普里戈金對吧？也是初中畢業，也是廚師，人家玩的都大啊。這張斌還是可惜了，屈才了，對不對？如果把他放在俄羅斯，說不定他又是一個普里戈金啊。這場巨額騙局雖然落幕，但給整個社會留下反思極其深刻。房地產專家指出本案暴露出3大嚴重問題。第一個是房源監管真空，不能只管建設和分配，得控制房實際占有狀況，卻缺乏持續監管，導致騙子撬鎖換鎖就能認新房主，憑證與賬戶管理形同虛設，真實空白協議和安置證被輕易帶出，對公賬戶收到不明資金，不核查來源，給騙子提供了完美偽裝，受害者心裡無虛118戶受害者之所以一步步落入陷阱，恰恰是因為他們迷信內部關係和特殊渠道，他們以為現金交易、開具借條、手續異常是暗箱操作的印證，反而主動忽略了所有明顯的風險信號。這中間也有人提出說能否自己交錢到政府？張斌說自己去交沒人敢要，只能通過他。那你可以去交，沒人敢收一位購房者告訴《新京報》記者，經司茂文介紹，他和2個兄弟一共買了4套房，他拿到了鑰匙，房門也能打開，甚至通水通電，租給別人住過。案發後，房子被政府收回。另一位購房者拿到了3套，也都住了進去。2020年下半年一些購房人陸續發現了不對勁，有人第一次能用鑰匙開門，2個月後卻打不開。張斌解釋說物業為了統一管理，把門鎖都換了。你說說吧，這些人還沒有發覺問題你說物業把你們家門給換了，門鎖換了，你怎麼可能呢？也有不止1位購房者發現房子正被別人裝修或已入住。張斌又說，社區領導及時臨時急用，後面重新再分1套。一名購房人先後被換了3套。少部分拿到房產證的購房者被告知不要裝修，理由是房屋信息沒完善，讓你先別裝修你房子先分給你。交房時間更是遙遙無期。張斌總是推說快了，拖延理由不斷變化，房子還沒有分，要等春節後，疫情剛過，手續要再等，領導出差或崗位調整，材料暫時蓋不了章，要拿到開發區管委會審核等等上海易居房地產研究院副院長嚴躍進認為安置房背後有一定的權力關係和操作空間，導致一些人借這些不規範來兜售安置房。有些城中村改造因為一些原因停滯，安置房的需求量沒能釋放出來，還有一些安置房自身資金鏈也沒有跟上，導致本該分配的安置人群沒有等到這一批房，需求脫節。實際上這是怎麼回事呢？大家都知道越是小地方、小城市越迷信關係。這個就像東北一樣，買個房還找人，因為確實有這樣的事情，有這樣的先例，所以很多人一聽到這個機會，馬上認為自己逮住機會了，對吧？1800、1900就能1平米那個是市場上已經3000多了，4000翻1倍那很多人就願意是吧？他們迷信關係實際上是當時是有的，一定是有，沒有的話，這118人也不可能那麼傻，一定是有人，对吧？這麼幹了。這就像咱們前幾天做這個節目是吧？有人頂替別人退休交幾萬塊錢，
然後就可以開始領退休金了，是吧？自己才30多歲，對吧？這個都有，是一定是有人走過了啊。這個人他怎麼知道的呢？他也是聽別人說啊，說有這個路子，對吧？去找誰，然後你一次交一筆多少錢，把那個人啊被頂替的那個人的這個社保給他交齊了，然後你就以他的名義退休。那個人自己啥都不知道啊，種種原因，這種信息啊，只有管社保的那些人才知道。好，對吧？那就有人真跑去辦，還真辦成功了，那一定是有的，对不对？所以说這個當時在芜湖一定是有人在拆遷房，一定這麼幹，所以大家深信不疑。什麼叫深信不疑啊？你越不正規，人家越相信，因為大家都心知肚明，知道你這玩意是來路不正，對吧？来路不正，所以說一定是這個操作肯定不規範了，要規範那不就变成自己去買房了嗎？所以你越不規範，它越顯示啊，你這個人有路子，這叫深信不疑。所以這118人啊，就面對這種漏洞百出啊，他突然选擇相信，一個是鬼迷心竅，叫財迷心竅，想占便宜，利欲熏心啊；一個就是你越這樣，他越覺得，像真的，是不是這個道理啊？形成這麼個怪圈啊，所以說漏洞百出啊，那個房本上那個名字都打錯了。房本面積都填錯了無所謂，然後進去，對吧？自己住了1個月，門鎖被換掉了，他也覺得這是正常的。然後自己搬進的房子讓搬走，說這個房子留給領導，給你再換一套，也有人信，對吧？這一切都透露出，越是反常越正常，所以說這就形成這麼一個怪圈啊。這118人直到最後啊，這龐氏騙局破了，也就是這個張斌啊，在新騙的錢沒有辦法去賭上。對吧？往出付的錢、退的錢爆雷了之後才出事啊。問題是這118戶啊，現在還有2000多萬退不回來的，這些人就慘了，你跟誰要錢去呢？誰給你退呢？張斌現在已經對吧無期，1分錢都沒有了。118戶2000多萬啊，打了水漂，買了一個深刻的教訓呢。這個教訓不可謂啊不慘痛啊。在蕪湖這個地方啊。普通家庭，對吧？賺個20萬也不容易啊，賺50萬那更不容易。這就是貪小便宜吃大虧。第二個啊，我剛才節目裡面說的，這個張斌跟那個街道跟政府一定有關係，對吧？如果沒有關係，那118人也不會那麼輕易相信，一定是有關係。而且在某種程度上，這個地方政府街道一定是提供了某些便利。至少給張斌打掩護，比如說帶到這個政府的辦公室拆遷辦，那政府辦公室啊去簽字，增加了這些受害者的這個信任，是吧？他怎麼敢這麼做呢？還不是有恃無恐嗎？這個案子啊，我記得我們以前介紹過，但是啊，沒想到2年過去了，對吧？已經打到安徽最高院，最高院還是維持原判啊，這個無期。但是118戶被騙的人，那他們沒了指望，貪小便宜吃大虧啊，買了個教訓。這些人呢，如果不在買房這兒被人騙，恐怕也會在別的地方被人騙，一個道理啊。因為他們就喜歡啊鑽營投機取巧。好，這期節目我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點讚評論，謝謝大家。